请面向后方入口，热烈掌声欢迎欢送会主角细宝蒋妈进场。 各位老师、同学，请坐下，谢谢。现在，让我们一起来看送给蒋妈的欢送影片，并掌声有请4甲林冠龙学长所带来的表演。 Taste. 谁能够划船不用想？谁能够扬帆没有风声？谁能够离开好朋友没有感伤？我可以划船不用想。 我可以扬帆没有风声，但是朋友啊，当你离我远去，我却不能不感伤。谁能够划船不用想？谁能够扬帆没有风声？谁能够离开好朋友没有感伤？我可以划船。 想，我可以扬帆没有风声，但是朋友啊，当你离我远去，我却不能不感伤。但是朋友啊。 离我远去，我却不能不感伤，我却不能不感伤。接下来，我们有请航管系的大家长小曾曾文瑞主任代表航管系所有老师献上衷心的祝福。
师、各位同学，今天真的是一个特别的日子啊！刚刚我们欢送了那个4年级的毕业学长姐，然后现在4年级又回来了，因为我们要欢送奖啊。我记得，我10年前来到这个学校，蒋妈对我照顾很多。那我一直听到蒋妈。然后刚好看到蒋妈的时候，怎么会有这么年轻的妈，这么有活力，这么热情，然后对学生对蒋妈怎么这么的敬仰啊，我真的是刮目相看。那这是我对蒋妈的第一个印象。10年后，我刚好当系主任，那一天我记得很清楚，蒋妈的退休的签册，钱放在我桌上。那个笔是真的很沉重。我在想，怎么会是我任内？怎么会要我签这张那个退休的公文？但是蒋妈非常坚决，跟蒋妈谈了很多次。我签第一个，签第二个。所以蒋妈40年了，在教育界40年了，那有25年，函馆25，蒋妈就在函馆系25年，那其他的15年是在另外一个函馆科。那所以蒋妈这40年的教育生涯，全部都在我们函馆，跟函馆有关的人。那今天蒋妈退休，当然我们是继续邀请蒋妈能够留在我们函馆系教书，所以蒋妈今天是以专任老师的身份退休，下个学年度就是我们的兼任老师，但是我并不把他认为是一个兼任老师，而是我们的终身教师。谢谢大家。我们刚刚这首《朋友》，是我一直觉得很好的一首歌，因为蒋妈是我们大家的朋友，蒋妈也是你们的朋友。那所以这首歌，我在这边我挑了这首歌来送给我的蒋妈，希望我们永远都是朋友，都是我们函馆系的朋友。好，那在这边。祝福蒋妈健康、治愈，谢谢。谢谢曾主任。现在我们请欢送会的主角细宝蒋妈上台，为我们讲几句话。对呀，点伞，你要给我放在哪里？放稍微边一点好不好？好，这么高我爬不上去啊！儿子啊，儿子来把它压下去一点，我爬都爬不上去，要坐着啦。好，谢谢儿子，谢谢。哇，函馆系儿子真是有用的很哈。我可以坐着讲吗？谢谢你，因为我觉得这个舞台。我上下的，有没有穿帮？看一下，穿帮后跟我讲一下哈。好，谢谢，我觉得这样比较美啦。我以为小 S 要带一条，我觉得这样还比较美一点哈。这舞台上下千百回，音乐厅、小剧场、国际会议厅，也进出了千百回。这一整栋楼。我管了他10年，从来没有像此刻的心情这么样的紧张。你知道吗？我现在身体在发抖。
是很不舍。40年，在一个你们都还没有出生的年代，蒋妈就开始拿着粉笔。当我说我服务40年的时候，我的朋友还跟我开玩笑说：“哎啊，你是童工哦，你16岁就出来教书了。”我说：“哇，太好了，现在56岁而已。”的确，我很早就出来教书。同学你自己检检看嘛。蒋妈是年底生的，好，每年迎新只要蒋妈蛋糕拿出来，一定下雨。所以后来规定，迎新不可以再拿蒋妈的蛋糕，它就不下雨。蒋妈是年底生的，10月年底生的。所以呢，当我拿起粉笔的时候，那一年65年8月底，那个时候严格说起来，我还没有满21岁，对不对？对，在座除了2年级、1年级以外，3、4年级的同学，你们现在满21岁了吗？过21岁生日了吗？过了。蒋妈在您这个年纪，已经拿起粉笔开始借现金贷小活收入了。因为我小时候比较早读书，那个时候因为爸妈都是上班双薪家庭，没有人管我，所以早早的就把我送到幼稚园去了。结果呢，我就很皮，读了太多年，幼稚园里面没有一个老师怕的，所以我妈想说这个丫头不行，以后会变成野丫头，所以就，你知道我几岁读小学吗？人家大概那个年龄都还在吃奶嘴的时候，我还没有满5足岁，我就送去小学读小一。那个时候我妈妈只是想说，没关系啦，因为我是年底孩子嘛，哈，年底孩子。我妈就想说，没关系啦，反正小一读不好，多读2年没有关系，哈，很快你就跟上去了。结果没想到，哎，我读的还不错哦，哈。好了，意念的小时了了，大未必佳。我就一路这样一直读，所以我读到大学毕业的时候，严格讲起来，20岁又9个月，我大学就毕业了。所以我在21岁不到的时候，我就开始去教书了。那我去的那个学校其实跟戴文煌老师是同一个学校，所以我现在讲的每件事情，他应该都心有戚戚焉。那个学校的学生，他可以在国中读很多年才毕业，他可以在专科考很多年才考上。所以当我去那个学校的时候，专5、专4的学生年纪比我还大。我最怕他们讲的一句话就是，当他们知道我年纪很小的时候，他们就会故意讲给我听，我们去拔蒋文玉。再不然就是故意跑到我面前来，把老师2个字讲，老师，因为他们不相信我是老师，然后就说走，晚上去看电影，不然就是走，我们去跳舞。我那时候很害怕，为什么呢？因为那是在一个民风淳朴的65年，怎么可以师生恋？怎么可以跟着学生去唱歌、跳舞、看电影？但是那个孩子真的很皮，所以我为什么后来会变得比较凶？其实是在那个时候，我把我自己要武装起来，我要像个老师的样子。所以我都很凶，其实我是从那个时候就把自己武装起来了。然后呢，我在66年就开始当导师。我班上的学生，你们猜比我小几岁？我那时候21岁了，我班上的学生15岁。你们不觉得是一个大大的孩子在带一个小小的孩子吗？所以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广告说他是当了爸爸之后才开始学做爸爸的，我也是当了老师之后才开始学做老师的。
我带了一群15、16岁的孩子。我记得开学没有多久，我班上那个学生就拿着西瓜刀去打架。我只看过西瓜刀切西瓜，我真的不知道西瓜刀可以杀人。当然过没多久，那个学生就被退学了。退学之后他没有哭，我哭了。我哭的是我为什么没有保护住我的学生。那天警车都来到学校，因为他拿西瓜刀打架。后来呢，没多久有4个学生趁着中午午休的时候跑出去同学家住附近去喝酒。喝完酒之后脸红红，一身的酒气，回到学校，在校门口被教官逮个正着，要记1人1大过。我也不知道哪里来的那股勇气，我就去跟教官拜托。最后怎么样我都忘记了，是最近真的在 FB 之次，我联络到了我最早期的同学，他们在台北请我吃饭，他们告诉我，最后的结局是1人1次小过。那4个喝酒的同学中间，现在有不定期船公司的总经理，当时15、16岁的毛头小孩，所以在我第1届带的学生中间，其实他们走航运的真的都很有成就。有一个我想连老师看过，是超捷空运部的总经理。好，然后我的学生有海丰船代的总经理，好，然后有自己开佛的同学有在那边实习过，好，好，那年我21岁。后来呢，我记得我不知道戴老师后来班会是不是还是礼拜1早上第1节哈，第1节开班会的时候大家都在开班会，结果呢10点9点下课，在10点11点的时候就接到电话，对方说你是蒋文玉老师吗？我说是，他说我这里是少年队，我心想一定有同学跟我开玩笑，我正想回他说我这里是总统府，以我的个性，他在想。我还是讲比较好听，他要跟我撸什么，他就说你有一个学生某某某，现在在我这边，因为他在西门町闲逛，在早期那个还是戒严时期，我每次讲的我都觉得我好像是那个山顶洞人哈，我好像是那个石器时代的人是不是哈？我真的活在戒严时期哈。那戒严时期的时候呢，同学只要早上上课时间，你穿着制服背着书包出现在西门町，以前我们是西门町，没有东区哈。那他会有一个教官的联合什么什么处，他就会派教官在那边巡。你这时候是上课时间，你们不在教室上课，他就会把你带到少年队。他打电话给我说，学生叫你去保他。我说，请问一下少年队在哪里？哦，本人多么的乖巧，怎么会知道少年队这种地方？后来他告诉我，不知道老师们知不知道，以前的儿童乐园跟动物园，好，圆山饭店那边，我坐公车出来转计程车才到那边。第1次进到少年队，以前真的抓到就打，先打一个，啊，你可以听啊，对不？好，先打一个。他打哪里呢？告诉你，打脚底板，因为脚底板看不出伤。你们都没有这种经验，我去过少年队，我就把它保出来。当然，这孩子后来也不学好。后来我还去过土城的少年一个看护所吧，我还去看过他，因为孩子吸毒。那一年我已经23岁，我要开始处理这些事情。我自己都觉得，我自己都觉得我自己还像个孩子，但是我已经要去处理这些孩子的事情。后来我慢慢的长大，好，那个时候因为我们航管科只有我一个女老师，我未婚，所以主任认为我没有家累，每一班的毕业旅行我都要带。我那时候住台北，我每一年都来高雄吧，所以最后注定了我要落根，在高雄。好，那一年带了一个班，
有个同学也吸毒，那我知道他包包里一定有毒品。那个班就是去年跟我们商国中老师争取院长的那位同学当然不是他吸毒啊，是他同学我是带他们班一起去毕业旅行的。然后呢，在路上我就叫另外一个同学说：“你去把他包包里的毒品丢掉。”我也不知道后果是什么。所以去他包包里拿毒品的那个人，严淑君也认识，是我们实习公司优杰的老板他就帮他拿去丢掉，但是有没有丢掉我不知道啦，我就叫他做这件事。后来第二天，我晚上我就睡觉了。第二天他又跟我报告说，他昨天晚上找不到他的毒品，他开始发疯，他要放火烧旅馆，毒品发作了，毒瘾发作了。然后后来他们怎么压制他的我不知道。好，那年我27岁，我长大了，我开始会去处理班上的事情。所以当我在69年代第2个班级的时候，我很会带班了，我把那一班带的样样得第一。我想那个，因为重点真的是我未婚啊，真的在家闲闲没事做，还有重点是我没有男朋友啦。所以下了班真的不知道该干嘛，就是我跟小孩和在一起。他们这一班篮球全校冠军，排球全校冠军，啦啦队我们是一班一班比赛的全校冠军，真的把这一班带得非常非常的好。你知道吗？当我第2年，这一班74年毕业，当我74年要接新的那一班的时候，你知道吗？因为我在私立学校。我班上都是皇亲国戚，教务主任的女儿也送来我班上。我那时候航管有4班哦，记住哦，航运管理科有4班。教务主任女儿送来我班上，训导主任女儿送来我班上，董事的女儿送来我班上，董事朋友的小孩都送来我班上，因为他认为这个导师好，很会带班。然后我们班是纯女生班，全部女生班。我都可以把所有男生隔绝在外面哦，不可以像苍蝇一样过来哦，因为我真的很凶。我自己的妹妹在我班上，她比我小10岁，她在班上，但是我把她训练得很好，她一点都不娇气。当然会计要很好才行啊，所以她专科毕业之后，他考上了东吴的会计系插大，他一定要拼一个会计系，代表当年他姐姐给他的成绩是他自己考来的，不是姐姐随便拿的。我带了我妹妹5年，我妹妹没有拿过全班前3名。我同学都说，你随便给不是他就前3名了吗？我说前3名代表什么呢？对不对？好。我妹妹那个时候海专的学生要秀名字，那海专的男生真的很皮，他就看前面有个女生很可爱，因为妹长得小小的很可爱，他就说，走，我们去把那个女生，然后两个都拔来拔去，然后就那个女生，我妹妹是学艺股长会计的，还报了一把作业，回头他们秀名字哦，我妹妹跟我一样是蒋文，后面不一样的字而已，他们一看到蒋文，要求蒋文越修为照。因为他们身上也有名字，他怕我被看到了之后呢，来告诉我。所以，我真的很凶。以前在中国海专，我的名字叫做当铺老板娘，专门开当铺。好啦，所以到这边来还好，变大刀而已啦，好，然后80年，好，那我一直，其实我中间我还一直带社团，其实我在那边从65年到75年，我带了一个童军团，我说的一口的帐篷技巧，我不会打，我会告诉他们说钉子怎么钉，斜45度角，这样钉下去就对了，但是我不会钉，因为我是团长，好，那我就跟他们上山下海这样玩，
所以我很晚才结婚，你自己可以算一下哈。我75年才结婚，76年生老大，77年生老二，3年之内完成了我人生的80。好，就这样。然后80年，我就来到了高雄。主任说我可以讲半个钟头哈，这样时间还可以吗？哈，因为我想我1年要回忆10分钟的话，40年我要回忆400分钟。哇，那等一下2手啤酒端起来哈。到了高雄，孤单寂寞，因为我先生后来到南投中义新村上班，我们是假日夫妻，我带着2个，一个3岁，一个4岁的儿子。还有一个70几岁的婆婆，我就这样到了高雄。我没有一个朋友，没有一个亲戚，真的。然后呢，因为我在台北那么多年，我一直都教粗快。偶尔呢，我会去粗快跟成快；偶尔呢，我会去空中商专。好，以前有空中商专，现在有空中大学。我会去空中商专教中快。但是有一搭没一搭的，所以来到高雄之后，我把郑丁旺那时候第4版，从第1章到下册大概第20章，每一个习题每一题我全部做一遍，压力非常大，所以没有2个月我就生病，我就内耳不平衡，我躺在床上不能动，一动肚子就转，我就去龙总看医生，医生说你压力大。我说什么叫压力？后来医生只问我一句话：你最近有没有改变环境？有没有搬家？我说有。对，这就是压力大。这种东西没有药可以医，我可以给你吃药啦，就是缓和一下你自己的症状。那当然很快的也就好了。我那时候我也不会开车，我只会坐公共汽车。蒋妈不会骑脚踏车，也不会骑摩托车，好吗？我只会坐公共汽车，所以我那半年我真的，我有时候在想，我干嘛要来高雄？我放着台北，因为那时候我在台北15年，我后来有跟我的学生分享过我的螃蟹理论。我在台北15年，我是横行的，校长室是我自由进出的地方，每一个处室谁不认识？讲文语，15年，当然人家都认识你啊，对不对？那我来到高雄，没有一个人认识我。到每一个办公室去洽公，我都很卑微的谢谢，对不起，我是航管系新来的讲文语。有一天，张主任，我们老主任叫我去影印一个卡达罗古，就是戏班要买桌椅，其实没有很厚，那时候学校没有几个影印机，都集中在行政大楼。我就拿到行政大楼一个处室去，敲敲门跟他说：“组长好，主任叫我来印这一本。”哇，他眼睛瞪好大，你们3个人应该知道是谁，女的，眼睛瞪好大。印一本，影印机会坏掉。我哪有牌子影印机印一本会坏掉？说这样，那我可以印多少？1半。那个卡达罗古没有21。